小朋友们好，我是贝蒙斯坦，我们在吃鸡骨头。是的，这鸡骨头可好吃了。小朋友们，我是个子。嗨，小朋友们好，这里是蔡诺老伯，冰巨人和赛文奥特曼被关在了这个石龟里。小朋友们，赛文奥特曼和绿巨人被怪兽压在了这个石堆里。好朋友们，我是奥特之父，我来救赛文和绿巨人啦！奥特之父非常的厉害，他用旋风腿打倒了贝蒙斯坦和戈尔范。小朋友们好，我是美国队长，今天我找来了奥特之父，我们要一起救出赛文奥特曼和绿巨人。美国队长，你以为找来了奥特之父就能打败我灭霸吗？是的，小朋友们，今天我们要把奥特之父和美国队长都抓起来。小朋友们，我贝利亚又失败了，奥特之父真是四肢发达，充满了智慧呀，我又被打败了。赛文奥特曼，我是奥特之父，我来救你了。绿巨人，我是美国队长，我又回来了，我来救你了。美国队长，谢谢你呀，赶快把我从这个鬼地方拖出去。赛文奥特曼和绿巨人没有能量了。奥特之父，你快给赛文奥特曼和绿巨人传送能量吧。好的。哇，他们动了起来。小朋友们好，我是赛文奥特曼，谢谢奥特之父救了我。赛文和绿巨人被救了出来，他们胜利了。